我们如果真正的要往前走的时候，它其实是有步骤的，一步一步往前走，不是先嘴巴上讲讲就什么两岸一家亲就要统一的。所以现在来讲统一台独，各位听完我的演讲，是不是太超前了一点？对不对？太不负责任了一点，太强人所难了一点。所以我希望各位侨胞可不可能就是用一个比较包容的态度去看它。那这一方面呢，我特别要讲说，我自己是大师的一个信徒。我觉得人间佛教讲的东西，我觉得太好了。我真的跟大家讲，我不是今天当了几个在这边大殿讲，我自己做了学术，写了20多本书。我认为我在两岸关系上能够往前走，创造出这些所谓的架构。我坦率来讲，我是从人间佛教找了很多的启发。它就是一个包容，更就是一个尊重，它就是一个给的一个概念。大师常常讲过说，他的所有佛光山都是给出来的。我们听过佛教不是讲布施吗？都是要布施，你布施你才会得到更多东西嘛。大师三好，我自己的诠释：做好事、说好话、存好心。两岸之间对对方都要说好话、做好事、存好心。今天要帮助对方经济，就真的帮助对方帮助经济，多做些好话，做好事，多讲点好话。更重要的，下面讲4个给。大陆要给台湾信心跟方便。大师讲的4个是给。给人信心，给人方便，给人欢喜，给人希望，啊，次序当然不是这个样子。我把它调整一下，说，你看看台湾要的是什么？台湾要的就是一个主体性，你尊重我嘛，你不要说我不存在了嘛，对，你不要说我不存在，我明明存在2300个人，全世界130个国家还当作我存在，我拿了我护照可以走遍全世界，偏偏你说我不存在，这个没有道理。那你如果接受分治的话呢？你给我信心嘛，你也给我方便。我在纽约的时候碰到他们的总领事孙国强，很不错的一个人，我就跟他建议说，你不是讲我们习主席讲两岸一家亲嘛？那为什么我们的台湾的同胞拿中华民国护照到联合国不能去打工呢？不能去实习呢？不能去工作呢？你大陆只要一句话，比照台湾，比照大陆国民就可以了，我们就给我们大家方便了。同样道理，我们现在台湾多么希望参加国际组织。你给我们个方便也是很困难，你给我方便我才有信心追求统一嘛。所以换句话说，你接受分治就是给我方便，给我信心嘛。那同样道理，大陆最在乎什么？就害怕你跑出去，他就怕你跟他搞分家，那你就给他欢喜嘛。你给他欢喜，大哥小弟，我们保证不分家的，对不对？就跟女的跟男的讲说，不要担心，我保证不嫁给别人啊。什么时候嫁给你，我们慢慢谈，好好表现，你好好工作，对不对？但是呢，我保证，反对分离就我保证不嫁给别人嘛，是不是？然后呢，你给他有一个统的想象空间嘛，你不要让人家寡妇死了儿子没搞头了，天天搞独立，天天搞独立，他心想说你天天给我难看，那我跟他讲说我也要嫁给你嘛，对，我只是不嫁给你，好好加油，好好表现，买房子买钻戒，尽量努力，就说那你怎么办？你给他这种。给他欢喜，给他希望，你不要不给大陆希望。今天很多的台独就是不给大陆欢喜，也不给大陆希望，那他怎么会对你好呢？所以他现在再对你好，心里面说等我有一天，对不对？把你怎么样了以后，你看我怎么对待你，对，那不是很糟糕的现象。所以你可以看，我们应该给台湾给大陆一个统的想象跟空间，给他统的想象空间。那包括什么？主张分离，主张推动统合。推动统合，那就是我愿意往统一走了。可是呢，大陆也必须给台湾你的主体性的需求。今天他已经说他不嫁给别人了，你总不能在国际上还朋友间打压他吧？不可以跟他交朋友，交朋友不能说他姓张，他就是小王，就是小李，不可以说他是王先生、小李太太。这个东西，大家了解我的意思吧？这个大家都能够放下心中的一个执着，都给大家欢喜。都给大家方便，都给大家希望，都给信心，这不就解决了吗？然后我们共同来统合呢？统合是对台湾最有利的。我常讲，对大陆也没有利啊，因为大陆你现在不可能从分直接跳到一嘛，不可能从直接跳到一。我记得我昨天跟主席讲，严格来讲，我们大家都知道，只讲统一，讲不过台独的，真的。为什么？你看看今天报纸，苏格兰要搞独立，魁北克要搞独立。当时联合国的51个国家，现在194个国家，有144个国家要搞独立。
只有统一只有两个，一个东西的，一个南北越，南北越靠打出来的，东西都靠买出来的。我刚刚讲，你的小孩子，在座各位小孩子也不希望跟爸妈住在一起的，对，就像你们年轻人很难的跟爸妈住在一起的，大家都想自己能够成家立业嘛，自己独当一面。所以自古以来统一什么都靠武力来解决吧。你不独立，你不统一，我一定要统一，一定把你打过来。可这个时代已经过去了，所以独立也走不了不同，那我们要搞统合嘛，1+1=3嘛，那大家就很好，每个人都可以找到自己主体性了，然后共同呢也可以有一个新的主体性。所以对大陆来讲，统合是走向统一的必经过程。我坦率来讲，你大陆不经过统合这个阶段，你要从分离直接到统一，对不起，那是惨痛的代价，对台湾是不好。对台湾也是很好，统合是什么？统合是台湾最大的利益所在。我记得上次跟那个洪秀柱委员，你们知道吧？副院长，他说张教授非常支持你的主张，你可不可以用很简单的方式告诉我说，到底统合是什么东西？我说统合啊，我说如果说打个比喻来讲，就是占着老婆的缺当情人，对吧？我占着老婆缺，我将来会嫁给你啊，但是呢，现在还是你的情人啊。送点钻戒吧，对不对？买点房子吧，对。我嫁给别人呢，我将来会嫁给你啊。然后呢，统合就是说我还是我的主体，你也是你的主体。然后呢，我们共同成立一个基金会啊，我们来买房子啊，我们共同签名啊，我们共同来经营一家公司啊。哎，久而久之，你发现说，哎，我太太这个未婚妻也蛮能干的，那个未婚妻也觉得说，哎，这个未来的先生还真的不错，而且也改变蛮多的，现在变成慈眉善目了。不像以前天天叫我不准交朋友，天天打压我，是不是对双方面其实统合都是一个最好的一个主张？所以我的看法，包括大师讲的，给的一个结果就是我们大家互相给了以后就什么，就自心就和悦。你常常给别人，你心里很快乐啊。左手给右手，右手给左手，这不是很好吗？大家互相帮忙嘛，家庭当然就和顺，人我和敬，社会和谐，世界和平。我记得读大师的那个《迷雾之间》有一句话说，有一个地方啊，每个人都用个很长的筷子，对吧？在地狱里面呢，就大家一定要煎自己，结果每个人都打，就吃也吃不到，结果掉得满地都是，大家很生气。结果呢，在另外一个地方天堂呢，每个人把筷子夹给别人吃，哎，同样长筷子别人其实还蛮好的，哎，这就不是一种给的概念嘛。所以我觉得今天两岸啊。如果说能够都用给的概念来，我告诉你，台湾就给大陆一些统的想象，给他欢喜，给他方便，给他希望，给他信心。大陆也同样道理，给台湾4个给。我觉得这样做的话，彼此之间如果能相互尊重，也就是彼此间尊重对方都是一个宪政秩序主体，我们都对方存在的事实。我刚才讲，中华民国没有亡掉嘛，你为什么不尊重我呢？同样道理。我们在尊重的过程中的时候，我们也相互的包容，我们也不要说天天我要跟你分家，我要搞独立，你独立成功你还是要靠大陆嘛。而且你认为你今天独立成功了，打一场仗你真的独立成功了，你觉得13亿人会善罢甘休吗？那你永远生活在这种恐惧当中，对你有什么好处呢？所以我常讲说，我们人生的，包括在座各位一些妇女，男女在一起结婚，男女在一起，我们真的不是为了结婚而结婚。同样的，离婚也不是为了离婚而离婚，我们都是希望能够有一个更好的生活，大家互相可以有照顾，有个伴，大家才去结婚的嘛。同样道理，我们不是为了统一而统一吗？我们是为了更好的生活在一起，我们才走向统一的。所以统一是一个结果，统一是一个结果，大家要记住。同样道理，你要分离也可以，像苏格兰认为说，我现在分了以后对我更好，那英国人也没有意见，那你就分嘛。那分2年搞到后来又合回来，也有可能嘛。可是我们现在利益相关者大陆是不接受，那你就必须要用打仗嘛。所以关键在于说，我们今天谈的统，我们讲习近平主席不讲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嘛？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并不是说统一后才伟大复兴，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伟大复兴了嘛。现在就可以开始合作，现在开始相互尊重，现在开始相互包容。那不是共同在海外，我们也不要互相看对方不顺眼，看对方就讨厌，但互相努力不是很好吗？所以我认为说，今天我们把人间佛教用给的精神，相互包容、相互尊重的精神，
然后我把这个东西，我今天只是做一个学者，我把大师讲的包容跟尊重、和平几个基本的概念，我跟师父讲过，我透过一个知识性的话语给它呈现出来，就是我通过我政治学的专业知识，我把这些包容跟尊重，这原来是一个道德性的话语、价值性的话语，怎么操作给它做出来？那我的操作就是一中三线两岸统合，我的路径就是反对分离、接受分治、推动统合，在共议统合。所以我刚才讲说，这就是我们的一些希望能够跟大家分享。那我最后花了10分钟时间跟5分钟时间跟各位介绍一下，就是我统合协会现在推动的工作，包括了我今天跟大家演讲，其实它不是一个开始，它已经算是很后面了。因为我在台湾两岸之间，我推动两岸之间的政治定位的对话，包括跟大陆的学术界，我每年开一次。我最早的时候也借星云大师在本溪市的场地，因为我想说，在佛光普照之下，两岸人先坐下来。一进了这个场域以后，先开始就不想吵架，对，非常祥和的来讨论一些问题。对，这个场地吵架，在佛祖面前吵架好像也蛮怪的，对。然后坐下来这个地方，感觉起来就是很包容，那讨论问题就先天的条件就很好。所以我在本溪市、在蓝天市都是大师借我的场地。那后来在台北跟北京，我们也办了这些会。那我也在推动，因为我是外交部出身的。包括我推动两岸之间的退休大使的互动，就是我办的一个叫做夏合会，因为大陆跟我合作的就是方夏交流基金会，方夏是什么呢？方夏交流协会是什么？是他们退休大使所组成的。那我这边统合学会，我这边也是退休大使，包括去年的时候去重庆，我们这边有陈建仁陈部长、欧宏年欧部长，还有一些政务次长都退休的，跟我们一起去为两岸的国际共同参与。各位看，我说从来不用什么国际活动空间了，我觉得那个格局太小了，天天要别人给你活动空间，我们共同参与，共同参与，共同这两个字大家要遵循。那我也在推动两岸军事互信的机制，包括我们这边的退休将领跟大陆退休将领在台湾跟大陆都开会。那我也在推动两岸文化融合，还有包括海洋战略合作。那我自己呢，刚刚也讲过，就是说现在台湾这个教科书出现了非常多的问题，那我也投入的成立一些出版社。来出版这个所谓的高中历史课本，我希望给年轻小朋友一些比较正确的一些认识，这个教科书讲起来是让人触目惊心啊！我这边内容都不多讲。那我自己呢，也希望最近在准备成立一个叫晴天学院我希望培养青年具有正确的两岸关系发展能力，而且还有行动力这是我写的最近的50万字论统合这本书。大家如果想去看的话，到中评网就中国评论网可以全文下载。50万字全文下载，我写的书都摆在网络上，大家自由下载，都不赚钱的，就完全布施出来那这是我主张成立一个晴天学院它的一个标志大家看设计的怎么样？因为我蛮喜欢设计，这个看起来是晴天，但是好像又是青天白日的意思。对，青天白日学校，因为现在的这个实践研究院国民党的这个组织已经没有思想，没有灵魂了那我想帮忙这个建立一下我们国家发展的应该有个正确的论述。那侨胞能够做什么？我觉得从革命之母到统合之母，就说侨胞曾经是20世纪初的革命之母，但是我希望侨胞呢能够成为21世纪的统合之母。我张老师在台湾势单力薄但是海外有2000多万人、3000多万人，我希望侨胞真的是不需要站在每个政府后面摇旗呐喊，侨胞也可以引导政府，双方面的政府做一些好的事情。我们可以有自己的主体性。对，所以我希望侨胞也可以支持统合，也支持反对分离、接受分治，来推动统合，大家一起来推动。然后我们希望能够传播相互的尊重跟包容，而且有理想性的统合理念。我们希望大家都能向政府建言，请你们政府，像你们回去如果参加国家的会议，像我上次在纽约碰到合统会有很好的朋友，他今年就是4月到台湾，经过我演讲以后，他真的这样跟我讲，他张老师你讲的太有道理。他说：“虽然我们也是主张和平统一的，但是我觉得他跟我这样讲，但是我觉得我也可以给我们的政府建议，应该用统合的方式，才比较能够达到和平统一的目的，而不一定是一国两制这个东西。因为一国两制东西在逻辑上是有问题，我刚刚已经解释过了。那像这种正面的声音呢，我们也可以回台湾跟建议说：，马总统，我听了张教授的演讲以后，我觉得他讲的蛮有道理的，而他讲的东西照顾到我们台湾所有要的东西。”而且给台湾争取到最大的利益，
像我们这边在做很多侨领，我也希望你们能够帮忙反映，就是我们用共同的声音，让这个马总统或让中共的习总书记，他们都接受各种的讯息，大家都认为是对的东西时候，总会产生一些效益。好，那我今天把那个纪录片也送给我们的法师啊，就是我拍的一部100年中国的纪录片。这部纪录片呢也花了我大概2000多万，总共有6个小时。那我今天本来想带来跟大家结缘的，好，那大师因为我们的数量不多，很可惜，我下次有机会我会带来给大家结缘啊。大家把钱就捐给佛光山，好，然后但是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到师父那边去借。那师父也会送给，因为我看他不多了，师父准备送给各个学校图书馆。那我们想更多的不是把它藏在自己家里面。那这个纪录片呢，就是我站在两岸有一个河的角度，呈现一个100年的中国。这是星云大师帮我提的字。那星云大师呢，跟单国新主教都是这部纪录片的总策划啊、总顾问、精神总顾问，所以他们给我很大的勉励。那这个纪录片呢，就站在两岸其实是一个命运共同体，然后共同来找寻一条中华民族最好的现代化的道路。那这个也给我们的年轻小朋友，如果在座各位呢，家里面小孩子，也许中文不是很好，但这个会叫懂历史，这个有英文的subtitle，好，你让小孩子可以在6个小时之内，他对这100年的中国的历史会非常的清楚。因为我这个拍的时候，我们两岸总共找了50多个学者专家，我们共同来制作，就是包括接受访问。那我是整个总策划，我整个总导演，我在做花非常多的时间。这个就是我另外提出一个很有创意的构想，就是说，我们知道国旗这个东西哈，基本上呢，大家都是一种国家认同的一个象征，国家认同的一个象征。可是我们现在不可能把对方国旗拿掉，像我们今天挥我们的国旗的，大陆又不高兴，冲上去把我们撕掉。所以有没有可能我们在互相尊重之下呢，我们互相包容？比如说，当一个国旗加了一个中华2个字的时候，它其实就不是一面国旗，它是一个中华旗的概念，中华民族的旗帜的概念。各位，你看，这就是我经过很多的思考，跟朋友大家讨论。各位不要看这么简单一个概念啊，就说中华这2个字不是随便乱写，中这个是柳公权的字，华这个字呢是赵幕府的字。我们不要学我们的字，对不对？我们中国唐宋8大家写的字，大家总没有意见。好。那我希望呢，假如有一天呢，我们的侨胞挥这个中华旗的时候，北京也就是给他鼓掌。同样的，大陆人挥那个中华军旗，我们也给他鼓掌。我们互相的尊重，互相的包容，互相的理解对方。这个中华2个字呢，就是我们的最大公约数。可是我们也尊重对方的旗帜，大家都不要把对方什么旗帜要撕掉，这是不好的事情，对大家都不好，尤其在海外都不好。好，甚而是我多么期望。今天啊，下次再看奥运看比赛的时候，这2面旗都挥，这不是很祥和的一个情况下？我今天带了一面到时候送给会长，下次有机会或者看看谁有兴趣，拿去挥一挥，我就很高兴。不要在这边挥，到外面挥啊！看比赛时候挥，我觉得这就是整个一个我们的用心良苦。各位，你看这个中华旗的概念，它本身就承载相互尊重、相互包容，然后这是一个过渡期，是我们大家互相习惯于对方的旗帜。不要把对方旗帜看成是一个什么以前我们讲说乌心旗啊，那对方就把青天白日想成什么车轮牌啊什么东西，对，大家都或者民进党对国民党，这都不好，因为每一个旗帜的背后，我们不管这个政府怎么样，每个旗帜的背后，它都是很多人流血流汗，大家是共同努力来的。我觉得我们的佛法的精神就是相互的包容，相互的尊重，对不对？我们不是要取代对方，但是这种久了以后，我们就发现说中华2个字。搞不好将来的旗帜，中国统一后就是中华2个字就好了，有可能，有可能啊，对，有可能我也不知道，但是我要表达一个概念，就是包容跟尊重，我们互相找到大家最大的公约数。我目前的巡回演讲就是到美国、加拿大，是到10个城市11场演讲，还不包括小型的，像我在华府1天讲了4场，就是跟不同的团体。所以我这次来的时候，我也跟各位侨胞学界，你们有兴趣。我跟你们所有私下的，比如专门的研究生，我跟你座谈，或者跟所有的座谈。当然这次时间比较匆忙，可能没有机会啊。如果下次有机会的话呢，我愿意把我的东西，因为我今天能够写几百万字，今天绝对不是2个小时可以讲得完的。包括在军事武器上怎么做，包括在两岸外交上怎么做，包括文化上怎么做，我相信我有整套的思考。那我这背后的思考呢，那我真的跟各位报告就说，因为我的学的蛮广，就说我在台湾政治大学拿了博士学位。我在德国汉堡大学又学的是社会学跟哲学，我在外交部做了10几年的时间，12年的时间，
我在陆委会做了4、5年，然后我追随星云大师办学校多少年，那我就从事两岸关系非常多的互动，所以我应该不算是个象牙塔。而事实上呢，我也有很多社会运动的经验，包括这都不多介绍了，所以有这个机会的话呢，其实我刚跟各位讲，我真的希望全世界走一趟，就是把我的心得跟各位分享。因为刚刚跟各位报，我不是来演讲，我不代表任何政府，我不代表马政府，我也没有向马政府申请到经费，我也当然不代表民进党，我更不可能代表中国共产党。那我今天就是一个，我秉持着我希望两岸能够和平发展，就是秉持大师讲的一句话：两岸和平是一个最高价值。就像我们的主教讲的话，两岸和平是一个最高价值。就像大师讲的要给，大师讲的要尊重跟包容，只是用我的知识的话语，我把这些东西用我的知识把它表达出来。各位的，就把知识把它表达出来。那我希望跟各位分享。那完了以后呢，我可能寒假时候到澳洲、纽西兰再讲。然后到东南亚，这段时间可能到日本、韩国，然后到欧洲，还有台湾、大陆各地。我希望在1年之内把全世界跑它一遍下来。或许将来有机会了，我还可以有机会再来多伦多，在更多的时间打扰更多的朋友，大家一起来参与。包括我这个后面的行程，还有到下一站到芝加哥、休斯顿、奥斯汀、洛杉矶、旧金山、温哥华。如果大家有很好的朋友或者年轻小朋友，你可以打个电话给他说。你觉得听得怎么样？也鼓励他们来听，适合多带点朋友来听，不管是学生也好，不管是大陆的也好，台湾的也好。我觉得当我们共同去关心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们了解事情越深，我们的立场就会越弱，对不对？我们人很多东西是来自于我们自己的无知，或者我们的知识不够充分。我讲个例子，大家就知道，假如我今天是一个蚂蚁，我爬到天花板上，我还以为在地上爬，因为我这是小蚂蚁，我只有2度空间的概念。我不知道什么叫做3度空间。同样道理，当我今天有了3度空间以外，我就或许视野就开阔了。那同样道理，我现在没有办法有4度空间的概念，我就没有办法了解时间对人的一个影响。所以，当你看，就好比我们今天在这个地方，我们接触到的一些佛法，其实也就帮我们人民中又开了一扇窗，我们生活的态度又不一样。所以，我会觉得说，我今天来演讲，就是把我的专业知识跟大家分享，就这么简单分享。好，那我当然希望各位大家多多支持。我觉得我的支持是在于说，我觉得当然也是为我们自己，可是更重要是为我们的下一代。各位知道我在台大，我今天为什么跟孙国祥总理事讲这些话？我台大这毕业学生，英文讲得越好，法文讲得越好。学校里面还有一个模拟联合国社，大家来研究一下怎么参加联合国。可是呢，一毕业以后，联合国根本就不可能进得去。请问一下，年轻小朋友什么感觉？你大部分人没想到台湾年轻小朋友什么感觉？我今天为什么会推动两岸退休大使的互动？当然，我有一套另外的论述，叫两岸三喜的论述。我多么希望从结构面替台湾找到一条出路。当我们的结构面找到出路以后，或者包括中国大陆外交部能够想通了，把台湾的同胞比同于大陆同胞来看，这也是优秀的我们的子女嘛。为什么他们不能到联合国际组织中工作呢？这个心胸一开了以后，这个我执一拿掉以后，这不就两岸一家亲吗？那我们的小孩子这么优秀，台湾大学毕业的英文、法文讲的德文都流利，还有机会去贡献他自己所学吗？所以，我们今天为两岸找到一条和平发展的道路，建个和平发展的结构，其实也是为我们的下一代。所以我希望各位多多支持，这其实是我们的责任，我觉得更是我们的一个义务。所以，我觉得我们要勇敢的要承担，勇敢的要表达我们的意见。包括各位将来有机会再碰到这边的总理事，或者我们的代表，你可以跟他们讲说，其实两岸关系还是有解的，还是有方法。我觉得这就是我们作为一个老百姓，我们的一番心意了。那我今天真的非常谢谢那个星云大师给我很大的鼓励，那佛光道场提供我这么好的环境，让我有这么一个因缘跟各位分享一下我的研究一些成果。那我的演讲到这边先告一个段落，谢谢大家。谢谢。张亚东教授不愧是来自国际著名的台湾大学的教授。然后呢，张教授呢把人间佛教的佛法呢融合在政治学系的研究，非常谢谢。我们张教授呢也是曾经是佛光山南华大学的教授，非常谢谢。我们用热烈的掌声谢谢张教授精彩的演讲，谢谢。
那是不是可以请师姐帮我们安排一个团体照？好，好吧。好，请。因为我听得到刚刚张教授精辟的演讲啊，我想张教授你可能在北京常常有见到一些高官可以反映的意见，因为我刚刚想到你讲的和平是两岸最大的一个价值啊。那加拿大跟美国、跟纽西兰、跟澳洲、跟英国啊，都是属于盎格鲁撒克逊种族在统治，讲起来是这样子。那我们可以看得出，你应该可以跟北京最高领导人，我们汉族的两岸都是汉族在统治，我们好像是差而平等。我这个意思是什么？你看，全世界的这个虚位元首是英女皇在统治，她可以统治有100多个这个效忠英女皇。那两岸的这个我们的效忠，不要说是效忠习近平啊，或效忠谁，我们是效忠一个中国。把这个观念如果树起来的话，这对两岸的和平这个观念是非常好。那你像现在这个俄罗斯，他为了要巩固他这个在乌克兰的这个东面，他说拿掉这个克里米亚，他也是为了防止北约的在对他的东扩。那我讲这个意思是什么？既然俄罗斯跟白俄罗斯，他在联合国，他们这种同样的种族，他也给好几票。今天苏格兰也是，他要独立，他也是为了要他多获得，也许在联合国他想多争取什么票这之类的。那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说，为什么两岸呢不能够让大家彼此，因为现在是中华民国嘛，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联合国的旗帜上，为什么不可以给我们？好，我来了解。好，谢谢。还有第二位，谢谢。第二位还没有。好，大家都客气了。如果因为时间的关系哈，有没有给我宝贵意见哈？如果没有意见的话，我想就先简单回答这个问题哈。第一个，我觉得其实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因缘。我们虽然跟大陆有所谓的互动，但是我还没那么多本事啊。这是跟习近平可以表达意见啊。就如同我们跟马英九建言是非常辛苦，但是我会觉得说，我们两岸在一起要学会一件事情，就是讲道理。两岸要讲道理。就好比说我今天讲的东西，大家觉得有没有道理，这是比较重要的，而不是因为我是学者还是什么老师或者什么官员或什么东西。如果说我们今天两岸都能够讲道理，我觉得事情就比较解决了。第二，你刚刚讲就是说，我觉得任何事情佛法来讲啊，都是一念之间，一念之间。我希望这个习主席跟马总统，甚至我希望更多的民进党或国民党，都能够在一念之间就能够豁然开朗啊！因为这个东西一念其实非常困难的，有的要经过不断的知识的累积，但是也可以突然之间顿悟的，突然之间顿悟。那我觉得，当你刚刚讲中国，但是当我们在讲中国的过程中的时候，我们也希望不要哪一方霸占了这个中国的所有的话语权，就只有你才是中国，别人不能是中国，只有你能代表，别人都不能够参与进去。也许在冷战的时候，曾经我们都是互相争夺这个中国代表权，我觉得那个时代已经过去了。今天全世界都在竞争，我们何苦还掉进以前那个时代？所以换句话说，我觉得做大的一方真的要懂得慈悲，大的真的要懂得慈悲。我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说，我们说大的对小的让步，这叫做一种美德；小的对大的让步，有时候这叫做一种屈辱。对不对？所以我希望大陆能够体会这一句话：大的对小的让步，这是一种美德。你天天要台湾先对你让步，其实对台湾来讲就是一个屈辱。因为现在的力量比台湾大陆的确比较大，可是我觉得对台湾来讲的话，你真的需要一点智慧，需要有智慧，你也要懂得给人欢喜。如果我们台湾天天就是要自己，都要站在自己的角度来讲，就是当你都变成这么我执、这么自私的时候，谁要来关心你？谁要来关心？所以，我们台湾，我记得我在写一本书叫《小国崛起》的时候，我觉得荷兰为什么成为21世纪、17世纪最伟大的一个、最强大的一个国家？4个字形容它：有容乃大。他懂得去包容别人。那同样对我们台湾现在，你看越来越封闭啊，大陆这些人不可以留在台湾，外国人来也很困难，什么东西都是把自己越框越框。当你把自己越框越小的时候，你就不懂得有容乃大，你就大不起来。
所以我对台湾的一个奉劝就是有容乃大，然后你要创造一个你自己被需要的价值，创造一个你自己被别人所需要的价值。我想这个话很有深意的。就台湾所有逻辑思考，我怎么去创造一个我能够为大家做什么事情？就是不要老是想到说人人为我，而应该想到我为人人，我能够为别人做什么？这不就是佛法的给的概念吗？我为人人就是我能够给别人什么东西吗？台湾那么小，越懂得给台湾越大，越懂得给台湾就越大，台湾越不懂得给台湾就越缩小，这逻辑非常清楚。所以我觉得今天台湾跟大陆都有相当多的改进的空间。所以我跟各位讲说，我非常荣幸跟各位侨界能够分享我的一些心得。我希望大家把话能够多把这种善良的声音传出去，多给对方一点建议。我刚刚讲，不是为我们自己，更重要是为我们下一代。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谢谢张教授给我们这么有内容的启迪啊。希望跟张教授拍照留念的，请留下好吗？